大家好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我是万万没有想到，把鸡蛋打入盘中，出锅会这么好吃。学会了鸡蛋这样做，就连我家挑食的孩子也特别的爱吃。做法简单明了。我们先准备一点葱花，准备一个我家祖传的盘子，撒入少许的盐入底味儿，加入生抽，来点香醋，少许的香油增香，加入少许的再来蚝油，用小勺子搅拌搅拌，所有的食材混合到一起，再加入葱花，再把鸡蛋打入碗中，鸡蛋适量就可以，没有具体的数量。提前把水烧开，水开计时，蒸15分钟左右。准备一把干木耳，加入温水，再来一点面粉、白糖，抓拌抓拌，把木耳浸泡一会儿。准备胡萝卜，切成薄薄的片，再改刀，切成细丝，再改刀，切成小丁，胡萝卜丁切好放入盘中，再准备一块瘦肉，我们切成薄薄的片，再改刀，切成小丁，再剁一剁，剁成小丁。肉馅剁好啦，带点颗粒感，吃起来比较香。放入盘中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木耳泡好啦，加入温水泡木耳是比较快的。我们泡木耳不能用冷水，冷水比较慢，也不能用热水，热水泡木耳会使木耳的营养流失。我们要用温水泡，再来一勺白糖，可以使木耳泡发的比较快。加入一勺面粉，抓拌抓拌，面粉具有特别好的吸附作用。木耳沟壑的灰尘是比较多的，还有杂质。加入了面粉，能够把木耳的灰尘、杂质全部吸附出来。像我这样来回的抓拌抓拌，抓捏抓捏，洗干净。用这个方法洗过的木耳特别的干净，锃亮发光。泡发的木耳也很大，再把木耳切一切，切成小的颗粒。准备一个小碗调个料汁，加入一勺盐，黄色的鸡精。蚝油增鲜，来点生抽、香醋，少许老抽上色，再加入清水，用筷子搅拌搅拌，搅拌均匀，
油热倒入葱花爆香，下入肉丁，翻炒一会儿，炒至肉断生，来点料酒，炒香，倒入调好的料汁。下入胡萝卜丁、木耳碎，大火翻炒均匀，炒至断生。焖煮至汤汁少许就可以啦。食材煮熟，煮得软糯一点会更好吃。我们关火，时间到啦，鸡蛋羹已经蒸好啦。我们关火，微微的晾凉一会儿。我们把炒好的料汁加进来，哇，真的好香呀！来点葱花，点缀增香，美味即成。没想到，哇，真的好香呀！每一颗鸡蛋都吸饱了汤汁，别提多好吃啦！咬上一口鸡蛋，再配一点菜，又香又美味，很好吃。真是没有想到，把鸡蛋倒入碗中，再蒸一蒸，出锅会这么好吃。很多朋友们爱吃的，鲜香入味儿，鸡蛋嫩滑爽口，要比煮的荷包蛋好吃多了，更加的入味儿。做法又简单，冬天天气寒冷，吃上一小碗热乎乎的鸡蛋，全身暖暖和和的，从头暖到脚。爱吃鸡蛋的朋友们可以试试这个做法，真的是非常的不错。喜欢的家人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做一下吧。汤鲜味美，鸡蛋入味，好吃营养，做法又简单。点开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。如果你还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大家更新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